大家好，我是 Tony。我今天的敬老卡之旅要來造訪台北植物園。這個地方很容易造訪，從捷運小南門站3號出口走出來，然後博愛路走到底，大約3分鐘就抵達台北植物園了。這個季節造訪台北植物園，可以欣賞夏日荷花。不過不只是為荷花而來，植物園附近也有很多歷史古蹟。那今天就趁着一大清早6點過後就出門了。那我現在就要進入植物園了。我先隨意逛逛，待會再去荷花池。哇，這個區域上午8點半才開放，現在還不到上午7點鐘。前面那棟建築是市定古蹟欽差行台，目前暫停開放。欽差行台完工於1892年，原本是作為來台巡視的一些上級官員還有貴賓的招待所。那1895年日本領有台灣之後，就將原本的欽差行台作為第一代的台灣總督府。它的原址就位於現在台北市的中山堂。那1919年第2代總督府完工之後，後來日本人在原址新建台北市公會堂的時候，因為對這棟建築有歷史感情，所以後來將它拆除，移到台北植物園重組，就是我們現在看到的欽差行台市定古蹟。旁邊前面那棟建築也是市定古蹟洗葉植物標本館。洗葉館，洗是日文漢字，意思是指乾燥。洗葉館完工於1924年。是台灣第一座植物標本館。1924年洗葉館的完工，也使台北苗圃進入台北植物園的時代。剛剛前面遇到的粉絲說，附近有一棵印度紫檀，100多歲，所以我跟他去看看。哦，在前面那裡。8點半才開放，哦，可以哦，但是我是 YouTuber， 我怕會被。你大概跟我講在哪個位置，我待會再來找。在那裡面。哦，我待會再來。人怕出名，豬怕肥，所以我還是8點半再來。我現在逛到這一區，然後繞一圈，待會再走到荷花池那裡。台北苗圃是成立於1896年，所以已經是有130年的歷史了。我已經環繞這個區域一圈了，現在走往荷花池。池塘裡不斷傳來蛙鳴，很難想象這裡是位於台北市中心。這是方舟溫室群，原為日本時代台北植物園的藍房與六角棚。現在整建為方舟溫室群，不過這也是要上午8點半才會開放，1個小時之後。我抵達台北植物園著名的荷花池。台北植物園的荷花正盛開，所以現在來造訪正是時候。那请问一下，那个哪里买？这个，我想看看，红什么？红什么？我有点忘记了。南門町323。上午9點半才開放參觀。
這棟日式建築原本位於日本時代南門町市町目323番地，所以現在整修之後就命名為南門町323。後面還有蠻典雅的日式庭園。現在上午7點50分，距離8點半還有40分鐘。那我就在植物園裡面逛一逛。現在氣溫也還蠻宜人的，我就走剛剛沒有逛過的小徑。哇，那裡有一棵大板根樹。我繞回到欽差行台了。那接着逛剛剛沒有逛過的這個區域。這個區域是高架的木棧道。哇，仿佛走在山林裡。以現在清晨的氣溫，我覺得台北植物園完全不輸陽明山國家公園，而且是捷運站走出來，走路3分鐘就可以抵達。這邊可以環繞一圈。這棵樹是菲律賓紫檀。也是老樹，現在開放了。這一區是棕櫚區，剛剛那位民眾指的方向是這裡，他說位置有點隱秘，是這裡嗎？應該就是這一棵吧。不過那牌子是寫着菲律賓紫檀，可能就是這一棵樹吧，因為這附近我沒有看到其他大棵的樹。或許是那位先生把菲律賓紫檀記錯成印度紫檀了吧？這一棵菲律賓紫檀的氣根也蠻壯觀的。台北市受保護樹木。接下來我來造訪剛剛有看到的一棵大板根樹，那是在另外一個園區。從這裡進來看看，雙子葉植物區，黑板樹。我看到大板根了，在那邊。澳洲大葉龍。我接下來就要前进方舟溫室群了。印度橡膠樹，追憶佛里神父，孜孜不倦的植物採集者。佛里神父於1913年年底來到台灣，他不僅是一位神職人員，也是植物學家。他在台期間於野外廣泛採集植物，對於台灣植物學的發展留下諸多貢獻。1915年前往花蓮山區採集時，不幸得病，客死台北。1917年，台北林驗試驗場建立佛里神父神像，以感念他的貢獻。今天是旅行遇見歷史，我以前不知道這段歷史往事。方舟溫室群維管區域不對外開放。我剛以為是可以走這個旋轉樓梯上去，到上面看風景，結果事與願違。所以這裡的溫室都沒有開放。這是1920年代建造的蘭房與噴水池。蘭房作為蘭花培育用途。六角盆，
建於1911年。現在有重新經過整建。這座印盆因為六角形，所以被稱為六角盆。雖然以前來過幾次植物園，不過今天造訪植物園，收穫超乎我的預期，遇到了很多我以前沒有遇到的景點。那我今天的敬老卡之旅，造訪台北植物園就在這邊結束。謝謝收看，我們下次見，拜拜。影片下方的文字資訊欄裡面有本次旅行路線的 Google 地圖網址連結，歡迎您點選網址，打開地圖，作為旅行的參考。